那些妹。像是神奇开关，一碰到铜腕，谢金健爷爷好像进入快乐的任意门。我转，你看到没有？我这连发的。你连发的？对呀、叫传统嘛爱创新啊。更厉害的是这风筝，12生肖加12星座的大型风筝，还有孙悟空、铁拐李、卡通青蛙，绘画制作也全是谢爷爷一手完成。这些很重哎。这个呀没动重，用两重，用啊。让人惊叹，超过80岁高龄风筝达人的体力和企图心，是因为视线总是仰望，所以不受障碍吗？帮国家做风筝外交，也出国比赛无数的老爷爷掩不住骄傲。你的这个风筝，因为后面尾巴是这样子，它其实不好操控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我跟你讲，你没看清楚，我见没有带尾巴，你看到没有？对，你的风筝一开始做的时候的那个平衡要做得很好。对呀、哦，所以这里哈，抓住重点。传统要创新，跟你不一样。他先做你不能先做呢，你先做，他还可能过地哦，再改良它，改良，我行，你就赢他了。对，抓到重心就行了。一如他不断追求新创意和技术的坚持，翱翔天际的雄心在收放之间有节奏的前进。做个天数啊，做个天数。阿公说，你昨天老矮天数嘛，你可以帮我一下吗？我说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阿公你还放得动哦？哎呀，可以了，你让他看。2个手，对，我这很重哎。一个手拿这个，一个手拿这个，对，是这个。85岁的谢爷爷依旧怀抱着赤子之心，也让我们看到了真心喜爱一样事物，并其身投入热情散发的活力。做得老矮天數冇問題，做得老矮。